股市同学会，我是陈明君。各位同学上课了，美国大选倒数咯，前总统川普他再度重提台湾拿了很多的晶片生意，要来跟台湾收保护费。那加上呢，传出华为透过白手套采购台积电的晶片，哇，利空夹击之下呢，台积电昨天的 ADR夜盘重挫4%，而台积电今天盘中最低达到1020元，直接贯破了月线，也拖累台北股市今天一累累哈，开低走低，跌破了22900点的整数关卡，还有月线喽。好，大型电子股领跌，不止台积电跳空，鸿海、联发科昨强今弱，川普自比黑道，他的保护费说吓坏台北股市喽。但今天台北股市月线呢没有守怎么办呢？明明这个亚洲股市并不差，为什么台股自己弱呢？假设说啦，美国选举之前台北股市震荡，那选举结果出炉之后，年底最大行情才有机会展开吗？美选倒数7天了，怎么样趋吉避凶？请到特别来宾，首先欢迎的是分析师萧佑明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好。欢迎分析师郑伟群，伟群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分析师王兆立，兆立老师好。明君好，同学好。好，川普自比黑道，保护费这个言论呢、吓化了台股啊。那还说呢，台积电偷走了很多晶片生意，很多的这半导体的利空夹击之下，台积电昨天终于反应了哦，下跌了4%ADR 的部分。而台积电呢，被绑架了吗？今天跌破月线，反而是机会来了吗？另外呢 ，AI 今天都倒一片了，但是委屈股倒下去，要不要来趁机买，找价值型股票来投资呢？锦硕获利不如预期 ，ABF 看法现在外资分歧，星星是被暗赞的，投信力挺不用怕吗？请问老萧老师，亚马逊要公布财报了，那财报前呢，这个他们高层说喊 AI 多啊，低档的 AI 只剩下谁？看来看去剩 IP 股喽。世星要不要收起眼泪了？跌不下去了，可以抄底吗？而川普放话吓趴了老 AI， 鸿海、广达会不会回撤月线呢？如果你想买老 AI， 要再等等吗？什么时候会有好买点？我们请问伟群老师，美国大选倒数7天，美股、亚股都没事，可是为什么台北股是自己跌呢？本周拉回要不要勇敢的买进？但这个时候要去哪里找避风港？哎，有没有可能是双十一题材？网家要被统一收购，爆量4天都涨停板。好，统一加持哦，双十一受惠股能够短冲还是爆个小波段？我们请问赵丽老师。休息一下，锁定57股市同学会。C 股市同学会哦，这个礼拜哦开始哦，越接近美国的总统大选呢、大家资金越观望，那盘面上的方向呢也是相当的难以捉摸哦。昨天呢大型股算撑盘，今天呢大型股 AI 股全部都倒了，川普的这个晶片说保护费说明明在上周就已经开始发酵，为什么到今天台北股市才反应呢？当然今天呢受到了台积电、联发科、鸿海哦跳空跌的影响的指数呢一开盘就大跌超过200点，最低呢是跌了487点，那尾盘呢有稍微收敛啦，中场是下跌271点，但是呢23000点这个重要关卡跌破了，成交量是3417亿元。好，今天负贡献点数几乎都是大型的全指股哦。哎，这个礼拜如果都是长这个样子的话，怎么样抓这些老 AI 概念股比较不错重新上车的买点呢？但是右下角的股票续航力怎么掌握？4919的新唐上礼拜在特斯拉的财报公布之后，今天的一涨，休息2天之后，没想到在今天大盘不好，它又发动了逆势走强的个股，能够来做追进吗？还是要小心呢？我想问一下老师，老师从大盘来过做观察，哇，保护费言论也不是说昨天才听到啊，周末就发生了，为什么昨天台北股市还觉得台积电好神勇哦，没反应，今天就给你大跌，就在等 ADR 昨天大跌了4%，台积电呢不得不反应了吼，今天的跳空下跌，但是留了下影线，怎么看这个礼拜？至少这个礼拜好，我们不要看太远啦，没选之前台北股市的方向啊，首先要各位回顾今天台股，如果单纯就加权的日 K 线，它是一个跳空下跌，至于这个下影线我倒是觉得意义不大了。为什么这么讲？我们先看左侧哈，加权指数今天收在22926点，也就是说这个点位对照台积电的价格应该会落在1030 OK 好、
但是这个点如果没够，台积电往下，这个下修要到，稍等我们跟各位做解释哦，要到995。那么大盘呢往下就到22317点，所以也就是说，如果不守，那你要做好还有一个回撤的动作哈。那么现阶段在于就是说，难道台北股市哎，昨天台积电跌了4%嘛？台股理论上应该要跌2%，今天只有跌一个。我的看法是这样子，就是说，当台积电 ADR 再跌，你就真的要提高警觉了，因为纵使台股的2330不跌。啊，万一 ADR 继续跌，它会转为空方，那反倒是会迎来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修正哦。所以整体上，我们认为呢，接下来呢，特别是未来这几个交易日哦，就要进入非常的警戒。好，举例哈，我们先看美股今天一大早，比方说从彭博他讲到什么？他说，受到美股科技股的激励，就是美股我们看到美股三大指数其实昨天是上扬的哈。那么呢，他认为亚洲股市今天通通会涨哈。我们看到韩国股市涨，那日经指数也涨了，他就看到台北股市就往下做压缩，所以代表说现阶段整个框架啊。绝对要提高警觉哈！再来就是在科技股财报公布前，在今天之前，就是在昨天晚上之前，道琼其实是连续跌了5天 ，OK。可是，在昨天正式结束一个下跌，出现下跌过后的一个反扬。好，路透社提到说，美国政府将针对大陆在 AI 的投资限制有正式的一个规范出炉了。好，就是说什么样的企业你不能做投资的，你不能做到大陆去做，包括股票买卖都有限制哈。所以整体上我们认为呢，紧接而来面对台北股市，一定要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好，要小心哦，不要跨太快，一步一步往前走，因为变数太多了。那川普自比黑道，台积电 ADR 昨天被下跌了4%，空单现在又来到40000口，短线压力山大。那川普当选呢，是五大名师都认为啦，影响很短哦，短线拉回中长期走升。那这个哈、川普阵营在扮黑白脸嘛，因为他的这个副手范斯，有这个上 podcast 节目，他讲台湾生产很多晶片，是所有经济成长推手，认为中国如果拿下台湾对美国很不利，还认为台湾的地位远胜于乌克兰。好，那代表说其实美国不管两党的候选人都对于台积电的重要性是没有办法忽视的。美股送利多有办法扭转台股的战局吗？因为本周有好多的云端大厂要公布财报了哦。 OpenAI 年底升级算力需求不减，那亚马逊也讲 AI 资本支出占比超车电商， Google 也认为呢投行估还是成长但创四季低， AI 需求呢还是很旺，因为 Google Cloud 目前的状况非常的不错， AI 需求疯狂传台积再买群创的厂房，苹果明年最新机全部部署边缘 AI， 那要下单 Info 技术，就再扎百亿元买群创厂，目前是没有获得证实的。老师，其实利多消息不少啦，但是为什么这个礼拜吼，大家对于财报的期待没有办法推升股价的表现？我的看法就是这样子哦，其实就明君讲的都对，就是说这些你去看哦，所有资讯真的都是正向的，对，包括它整个实际的获利啦。你会看到一路的往上做提升，按理论上股价要涨，问题是股价明明就不涨，对，所以他在告诉你你不能过度乐观。所以现阶段我们的看法呢，不管是台积电，你要把它整个结构要算得非常清楚。所以我们为什么讲说紧接而来呢，特别是明后两天1030的台积电，假设它没有去守住这个价格，那往下下一阶段就是995了。好，台积电的观察哈，等一下老师会说，我们先从大盘谈起。我们就针对这个画面，这是加权指数，其实它是等同台积电的哈。23289，我们讲过，这里就是台积电几千控，那再个控。对，好，今天是22953，好，问题是你不要忘了，今天是直接贯穿22953，拉一个上影线下来，但是还是没有站上22953呢、这个22953等于台积电的1030，好，紧接而来这是高霸高转高，好，这些数字的价格怎么来的？好，你就光看加权就可以了，也就是说，好，你把昨天往前看，最高叫23713，你把昨天往前看，就是说近期的低点叫22866，所以你得出叫23289。好，我们回顾12345，不就在23289停了5个交易日吗？对 ，OK 哈，就是说你既然在这里盘整的用意在于，我不是要往上涨就往下跌嘛 ，OK。一种就是我要这里就是要过24416，好，另外一种往下回撤就是22953。
问题是今天是直接贯破22953，好，中场是接近953，这个953怎么来的？一样，你把现在往前看，最高都是713没有变，好，之前的次低点不是866了，不是连接到22193，所以这一道的多方一定是22953点，好，这个再不守，那整体上真正最佳的多头抵抗最强的会落在22317点哈，也就是你再往前抓就20922了 ，OK， 也就是这一整个大波段，从20922以来，所有人包括外资、包括布空的法人，大家成本全部压在22317，所以台股呢会，你如果要看到一个非常强悍的多方，那就要看22317点。好，台股的观察老师抓了哦。那我们在讲台积电之前，先来看一看哈。有时候我们会从领先指标找到方向。最近右下角的股票还蛮强势，但右下角的股票能够续强是大家比较关心，不要说只涨一天就休息嘛。ABF 载板上个礼拜表现非常的勇健，那今天也跟随大盘的修正熄火。锦硕公布财报不如预期，但外资哦还是看好 ABF 哈，包含了新兴、台药跟台光电后续的展望。老师怎么看 ABF 载板的后续的动能？好，首先各位，你这一张图我认为你要独立思考，就是说当然你可能你的看法可以跟我不同，然后举例你加入 LINE@ 之后，我们的认为就是说你要利用什么领先指标，然后去买进什么会跟上的标的，利用领先指标买进会跟上的，所以第一个条件是什么？要先找到底谁是领先指标哈，我们用不要用放太多，怕大家看不清楚，我们就举3189的锦硕、3037的星星以及以必登三家做比对。首先这三家公司，你一定要找出谁是先行指标，不可以用猜的，而是要找到真实它是先行。我举例哈，我先画给你看，我画蓝色的哈，这条哈，我画这个给你看哈，好，一起按呢。然后来好哦，你看现在这一条哈，这一条叫以必登，好，你要确定它是领先指标。那请问你怎么知道这个以必登是不是领先指标？你往左边看，好，我抓出这个是一个高点，它的高点在这里，问题是紧缩的高点在这里，新兴的高点在这里，对，也就是说当以必登在创高，他们原本都趴着不动，哇，一起都没听啦。好，然后他现在整理啊，两个人突然醒过来，你讲哦，那就是说，以必登在涨，他们两个就完全都不动，然后想一想往前看，哎，人家他在涨了，啊，突然急涨，对不对？啊，问你涨，人家他又不涨啊，然后你跟他看，他就往下杀，然后接下来这两个哇，大梦初醒啊，不对的，你讲哦，哇，疯狂往下崩跌，所以你去比对出来，你会发现到谁是先行指标，其实是领先指标。市场往往会产生错觉，你讲哦，就是我刚刚讲一就给我哎，不要一波见得很强，所以你先利用领先指标，找到领先指标，你已经把我删掉，然后去买会跟上的标的。所谓会跟上，就是说，如果你认为以必登接下来今天它要继续向上扬，是，那你就不用猜了，新兴紧缩肯定会往上猛攻，OK， 所以确定以必登会不会涨，好，那我们怎么知道它接下来要不要涨？做交叉比对，举例我们先看左图，好，这两张都是以必登，哦，也就是说，我们看这个区块，这里哈，它往下跌，往上涨，往下跌，往上涨，这里就是这一段，这一段是近期放大的。好，我们先看长期，为什么要做交叉比对？因为怕看不清楚。好，首先我们观察过去这一段期间以来，就大比较长的时间以来，你去找出它的最大量发生在这个点，主要交易量所产生的交易价格，这个价格在4278，不就得出一条颈线吗？对，唯物论证嘛，存疑求证嘛，我怎么知道最大交易量会产生颈线？就去观察就知道了。好，所以你往前看，4278往上涨，往下跌，不就测了颈线往上弹吗？所以确定量价讲的是没错的，最大交易量所产生的价格一定会有一条颈线哈，打下来颈线往上弹哈。问题是现在底价，我哪怎样记得价格接下来要往上还是要往下，对不对？它可能在这里又继续整理啊，对，或者往下再来测一次再涨，不对，我们的看法它要往上了。那为什么要往上？好，我们把这个区间放大，这一段放大，好，我们看右侧，好，
放大之后，我们再找近期的最大量，近期最大量几亿？几亿 ？OK 哈、哦，这个叫4929哈、哦，主要交易量所产，主要交易量所产的价格，不就得出一条颈线吗？好，一样存疑求证，真的是颈线吗？好，4929爆量哦，大涨爆量，高档爆量，理论上你要一直跌啊，它没有，它是不是跌下来，然后往上涨啊、哦？撞到4929停住，是不是停住了？对，一定嘛，因为这是颈线嘛，所以又掉下来，又往上涨，又撞到了，是不是又被打下来？好，这是第一次挑战颈线，第二次挑战颈线，这个礼拜是不是第三次？来攻击颈线，代表说一二三一条颈线，一个压力不可能永远存在，支撑也不可能无限制的有一个多方的一个防守，不见得，当他来测了一次两次甚至于三次，压力就会不见了，防守 的力道也会衰减，好，所以整体上你第三次来，其实他在告诉你我就是要多头表态了，所以以币登有机会多头表态的话，买进等待哦，等的就是星星跟锦硕的落后补涨了。那我们昨天在节目当中特别教到这个布林通道，哇，今天马上就有一个实战的教学了，包含了台积电，包含鸿海等等，老师我们继续复习。好，我们再讲一次，就是说为什么这里我们去看布林通道，因为反转指标对很多朋友来讲可能会有一点一时转不过来，好，另外一种就是说它趋近于趋势指标，可是因为很多朋友在过去可能你的方法跟正统是 不对的，所以你在看是所谓的布林通道，它有一二三五三条，那中间这一条叫均值啊，记住上面应该叫正啦，正标准差跟负标准差啦，所以站上正标准差 才可以买进、一般的朋友你的做法你都会在这里买，你会在这里买，然后呢你会在这里卖，这绝对是不对，你知道吗？这你用卡塔乌修嘛，怎样？你怎么会买这里卖这里？这哪有可能的代志？这条叫均值啊，就是说，好，假设这一条叫季线好了，啊，你不是在季线以下买啊，季线以上卖？我请告请问你对吗？不是跌破季线买进啊，这是哪一个道理？不对嘛，你一定是站上季线买进，跌破季线卖出嘛。我们讲均线用法是这样子，好，这个是个均值轨道，所以你布林通道你怎么会在这里买？你怎么可能在这里卖？那就绝对是不对的，赚很少啊。所以你一定是这里买，这里买，这里卖啊，万一跌破这里呢叫空。我们昨天提到了2317的鸿海，对不对？好，我特别做个列表来，各位请看哦。你从左侧，你加入 Light， 然后你要慢慢看，你慢慢看，你就会看得懂。好，举例哈，这里你不可以买，是卖出鸿海，这是卖出鸿，这都不是买，都是卖，所以鸿海不就就掉下来了吗？你什么时候买鸿海？这里站上上面那条线，这里是正式买正标准差，然后这个过程它只要突破你就可以加码，如果比方说你这里忘记买，对吗？你加不会加不会啊，这里呢那你就进场啊，就是说这一段过程它一直告诉你进场，你就一路往上来，一直到昨天，你看看昨天哦，即使到昨天你还是持有鸿海，你不用走，对，但是你今天还走啊，你可以看这一条是中间，这条叫均值，今天的股价是不是破均值？是，所以呢，你这里进场的鸿海，理论上这里你要真的要减码了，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呢，除非它再重新站上正标准差，否则短线先不急着做进场。好，台积电30秒。对，那台积电也是一样哈。好，台积电原则上你就往前看哦，最高是不是1100？对。好，那你看着这个这里是888。对。它从888涨到1100，好，这个过程呢，这里有一次卖台积电，对，这里在买，这里卖台积电嘛，对不对？好，当你如果有减码的，你最佳的参考点995，995怎么来的？好，最高1100，这里多少？888。连接888到1100，不是895块。因为毕竟台积电短线上面已经在这个1065块钱盘旋蛮久。那要说如果说要早买点的话可能没办法等到布林通道的这个修正。倒不我们从价位来看这个高点跟低点的成本价995啊，反而是大家还建议一个非常强力防守、非常漂亮的买，但是希望不要来。那如果来的话，大家一定要勇敢啊！如果说对于大家对刚才老师所讲的内容的任何兴趣或疑问的话，您都可以透过我们话
面上面的联系方式哦，跟老肖老师来联络。的确，没选之前行情很难做，但是选后的大行情，毕竟之前川普又不是没当过总统，当总统之后呢，股市还照涨不误啊。这次有机会复制贴上吗？怎么样来掌握行情变化？我们请问的老肖老师喽，大家可以跟老师来询问，老师有空会在里面跟大家做互动，还要解答你的问题。好，川普放话吓趴老 AI， 鸿海广达会不会回测月线呢？回到月线就能够买吗？还是想买再等等？请问伟勋老师，休息一下，锁定五七股市同学会。欢迎回到五七股市同学会啊！大盘今天呢呈现开低震荡的走势，但是这个礼拜还是有好多的法说会要进行。这法说会内容能够成为台股的明灯吗？我们现在看这个灯号好了啦，景气灯号怎么又变？本来想说台湾复苏还不错，但没想到九月份的景气灯号从红灯转为黄红灯。变灯关键是呢，传产外销有一点疲弱，高基期。那 AI 加欧美年底采购旺季会助攻出口哈，所以国发会认为景气还是维持成长的态势哦，我们分数来到半年新低，掉5分到34分了。那半导体双雄的法说会就对未来的外销很重要，但我们外销是传产外销不好，但电子外销还是非常的旺。联发科中国客户捧场，天玑9400卖到缺货了，传出扩大对台积3奈米投片，大摩重申1588，本益比有吸引力哦。那汇丰小摩野村中立目标价是1150到1250，但是尽管 Q3 符合预期，但第四季难有上档进行，可是这档个股哦。殖利率还不错，超过5%，进可攻退可守。那个是吃连点有利空，大摩两个理由降平二线晶圆代工，说啊，入场扩产能供过于求会延续。台积7奈米以上，明年可能会降价哦。连电降到中立目标价52元，世界列于大盘目标价98元。外资倒翻天了吼，这个月砍连电超过31万张，先砍了再降平，这对吗？吼，那跌破50元关卡之后继续探底该怎么办？好，老师，这个礼拜呢，联发科要召开法说会了哈，那它是明天召开嘛，非常重要的这个第四季消费电子的风向球，那对于手机市场的景气，甚至 AI 这个特殊晶片跟 ASIC 的内容呢，大家也都非常的关心。我们现在问一下台北股市今天的一个表现好了哈，因为今天其实不是没有利多哎，包含台积电，台积电传出要急出手买群创厂，就是因为先进封装真的太火太热了。好，今天呢包含了散出型封装股价有动，矽光子昨天大跌，今天呢盘早盘震一下，尾盘又拉上去，但说实在话的，这两个族群很多投资人手上应该都没有，因为不敢买嘛，很高了。那就算盘中震荡幅度很大，一看筹码，哇，又是很多当冲客、当冲大户所为的，是不是说现阶段哈，我们投资人要稍微的持盈保态，操作更加小心，这些热门股就看就好了，反倒是要趁拉回的时候找比较低位接，而且具有本质的好股票。没错啦，其实你说景气也是起起落落嘛，当然，其实今年以来，其实大家的共识就是，传产也不好，对，电子一般的成熟制程也都不好 ，PC 手机也不怎么样，但是 AI 很好，所以你看到这个景气灯号也是这样，有时候很好，对 AI 出口好的时候就比较好，但是一般成熟制程不好，你看嘛，联电就不好嘛，对，但是也跌很久了，说实在，跌到这边本益比也低了，你看前阵子世界先进在涨的时候，我都说不要买。对不对？那时候被投信炒到140，现在跌到多少？90几块。对不对？所以你看，就有时候股市就是很有趣，很多人停损啊，很多指标软体看 K 线都停损，连投信也应该都停损，那反而就拉起来了。为什么？其实股市有一个道理啊，我常讲，真的不要去乱追高。有时候你看这个新闻，对，本来我想要说的，可是好像没有经过证实，那就算了啊，因为毕竟很多设备股都在高档嘛。对啊，就像台积电也是一样嘛。对不对？前阵子跌到800多块、900块以下，我说台积电是最有机会过高的，对不对？那时候我想全部同学都还记得，你有你就抱着啊，真的过高。但是你看1000亿那一天又爆出大量，对啊，又那么大的跳空缺口，会隔天嘛，对不？高手一定会先卖嘛，是，对不对？你看那天打到888的时候有没有大量？对不对？这个量那么大，当然台积电很好，你可以买，本益比低嘛，对不对？但是你涨到1100亿，你看。那天跳空缺口这么大，是不是？然后又爆那么大量，你也跑一下嘛，对不对？我说实在的啦，川普啊，这个人，我今天早上特别在讯息啊，加 Light 的朋友啊，你有打招呼，我们一定会发讯息给你，及时的。就真的，川普这个人就是
会震荡，哦，他这个人就反反复复，嗯，哦，他是生意人，对，所以你看到指标软体 K 线很漂亮的时候，股市大好的时候，他马上出手打你，嗯，然后打到你认赔停损，嗯，又拉起来，对，因为他不会让美国不好，嗯，哦，但是他也不会跟中国撕破脸，是，我跟你讲，因为中国持有美债是最多的啊，对啊，如果一到怎么办？对不对？嗯，甚至我认为啦，如果川普当选了，俄乌战争有可能结束了，嗯，哦，中东也不会再，以色列也不敢再乱了，嗯，哦，应该会世界会比较和平，真的，因为他是比较生意人，他希望大家就是，嗯，对不对？他就美国优先嘛，嗯，对不对？你看那时候他在执政的时候，你看就是这样，一下我，哦，要跟你中国加税。股市就被打趴，嗯，然后后来又说啊，没有来，我们要怎么样怎么样，哎，又起来了。对，因为的确他在当政的时候，嗯，这指数的波动大，那指数波动大，其实大家就有赚钱的机会。但是不要用软体指标 K 线，你要小心哦。你最好的时候，有时候就把你打下来哦，嗯，那些都落后的指标哦。嗯，所以你看台积电也是啊，嗯，对啊，那一天我记得每个都在讲，哇，法说很好，很棒，很棒。啊，你看最近跌下来没人讲，嗯，对不对？就像我们还是有讲，对了，还是有讲。但是你看那个长荣那个什么。新宇航空更好笑啊！对啊，第一天蜜月航行之后就没人理他，哦，每个人都哇，新宇大涨大涨，我还在傻笑，我说我在我自己的节目说50块人都没解套，你28块有什么好高兴的，对不对？哦，真的不要乱追啦，嗯，你看联电也是啊，联电跌，你看联电今天位置是跌到哪？跌到8月中的低点呢，欸。嗯，对不对？你看指数做股票也不对。对啊。对不对？你看它是跌破8月的低点呢，欸。对不对？那为什么？因为它是成熟制程嘛，嗯，但是你说大摩讲的对不对？也不一定对，因为中芯现在产能都是否他们中国大陆啦，嗯，哦，啊，你说联电 ，Intel 前阵子也要找联电合作，哦，说实在，因为 Intel 现在也是一直在结盟，哦，啊，反正你联电跌到这边，我觉得也不烂的啦，只是说你就当外资杀一杀，嗯，哦，啊，投信买了一坨拉苦，因为至少它有高殖利率保护，对，没错，有殖利率。啊，接下来手机 PC 也会慢慢复苏嘛，嗯，哦，啊，你说成熟制程也不会烂到这么差啦，嗯，哦，你看今天智元就是因为这样子，也被拖下去了，但是尾盘就拉起来了，嗯，哦，所以我们说真的，有时候哈，哦，股市就是它有一个道理在，它是一个循环，每档股票都有它的生命，就像说。很多老师会跟你讲说啊，什么本益比低，什么本益比低，你要看他是做什么的嘛，嗯，对不对？你那前阵子台积电世界先进的本益比跟台积电一样高的时候，我说赶快卖，嗯，对不对？你看5347，对，嗯，对不对？那时候对不对？涨到140几，下面放投信，谢谢，嗯，下面放投信，对不对？我想我在东森同学3年多，我都。跟各位同学报告说什么不对，对啊，趋吉避凶。你看他说投信买到142，好厉害，哦，本益比台积电高。对，你现在杀到多少？90几块耶，嗯，这样跌多少了？嗯，快40%多了。对，对不对？每一档股票，每一家公司做不一样，那个本益比也不一样，甚至做同样产品的，你说像易斐电，它当然是那个 ABF 最强的嘛，也跟星星南电也都不一样嘛，那叫以 B 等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真的。就是涨多了不要去追，你看到现在杀什么细光跟那个设备啊，细光是因为筹码还比较强，嗯，龙卷还蛮多，设备已经破线了，设备已经全部都GG了，对啊，设备已经几乎你看6640精华，对啊，这个破半年线是不是破线了？你看投信开始在杀了有没有？哇，是哎，对不对？老师我看一下5443均豪，5443均豪目前看起来投信。也在杀了啦，因为它是比较，對，但是我说实在，真的都是涨很多啦，嗯，真的不要在山顶上玩，尤其今天哦，如果这两天的那个细光有机会跑，我认为是真的还是会反弹，该出一些啦，它盘中敢拉会反弹，但是要出对啦，该出一些啦，啊，我们买底部低档就好，你看今天四星就跌不太下去了，啊，亚马逊财报公布前，高层说 AI 非常的重要，也看好 AIY 的表现，似乎有在为财报稍微铺梗的味道。是啦 ，AI 一定会扩散出去啦，嗯，啊，涨多了，你看四星今天反而，欸，那么多利空，反而它最近蛮稳的，嗯，因为真的本益比低也太委屈了，嗯，你反而看到5274，对不对？前阵子我就在看你投信怎么玩，你外资怎么拉，对不对？本益比那么高，对不对？结果外资调高自己在卖，啊，投信跟着去玩，玩一玩，现在投信要开始要到了，你看今天杀下来。这根量是蛮大的，哇，对不对？本益比那么高的啦，嗯，
哦，说实在，真的不要在山顶上玩。要避开高价股吗，老师？这就是高位接的，真的涨太多高位接了。哦，你不要去跟他赌哦，会过高怎么样，对不对？我们赚完了换下一档低档的，会比较安全嘛，对不对？一档一档赚。你看今天这么好的 IP， 四星、智源都可以跌成这样，创意都可以跌成这样。你看今天智源。我也在看呢，啊，我，哦，怎么一早哇开盘就灌下来，后来刚才可能是联电被降停，对不 对？哦，但是你看今天杀下来有量，你看那时候459都跟各位同学说要卖，对不对？但是360的时候我说我就不公开讲啊，你有兴趣，你有资源都欢迎来跟我们加个 line， 然后打个招呼。你看那时候360卖，对不对？啊，最近其实是在打底，对啊，但是今天这样破下来，其实也不差啦。真的吗？也有量嘛，对不对？像今天你下面放量，好，我们下面放成交量，对不对？下面放成交量，好，来，对不对？你看打下来有成交量是好事啊，今天的量也很大，终于把死心的洗走了。哎，应该很多人死心的洗走，也好啦，哦，其实好公司就是这样，你把它打下来，对不对？死心的走了，有机会就上去。你看双红也是一样嘛，那时候965我都请各位同学卖，对不对？跌到488，很多融资断头，甚至投信认赔。我说会反弹，但是前阵子我在我节目我说不要再贪了，你看技术面也很简单嘛，这个头那么大，你来到这边你要给他一次过，除非有大主力啦，除非有大力多啦，但是我看不到，对不对？你先卖，你看最近又跌下来，不是比较安全嘛？对不对？所以就像说鸿海也是一样嘛，那我们鸿海比较大只啊，对不对？你不要想说啊会过，老是人家说300本益比低会过高。他是做组装厂的啦，哦，你说他也不会这么快过高，要过高不是短时间的事啦，是不是？他是做组装厂，你要给他多少本益比？但是你说像做3062或2354红准，你看今天2354红准，对不对？今天有没有比较强，赚的也比较多嘛？啊，你把月线打出来看，月线，对不对？那时候为什么我在我的节目中时间拉长一点？以前再拉长月线，再拉长。你没有了啊，以前100多块，现在才70几块，对不对？它也有 AI， 也有机壳，也有机器人，对，会比较好赚嘛，所以这边就是你一定要分什么是高档，什么是低档，然后尽量不要去追高，什么指标软体参数，那就落后了。因为川普在了之后，我跟各位同学报告，你当大家都看好的时候 ，K 线红的时候，指标红的时候，哇，一片乐观的时候，他就给你打下来。打到你受不了，哎，他说没事。对，这是川普最厉害的，所以一定要买低档，所以如果各位同学有兴趣啊，低档的股票，都欢迎你跟我们加个 LINE 打个招呼啦。有任何持股问题，也欢迎你加个 LINE 打个招呼。好哦，的确哦 ，AI 概念股哦，这个你说啊，川普哦，这打压台积电，但是问题是，你美国要强大，没有台积电也是不行啊。所以反倒是呢，趁着很多 AI 概念股低位接的，在这个阶段当中呢，有震荡的时候，怎么样找到比较支撑的价位呢？去切入呢，都可以跟伟权老师来询问哦。提醒大家，如果有任何疑问的话，您都可以透过我们画面上面的联系方式跟老师来询问。老师的资料的话放在里面，同学们有空都可以提出，老师也有时间会跟大家做互动，还要解答你的问题喽。关来。看一下美国选举倒数七天，美股雅股今天都没事啊，我们为什么台北股市独跌呢？要勇敢买吗？请问赵丽老师的看法喽。休息一下，锁定57股市同学会。回到57股市同学会哦，在美国总统大选呢也来临之际，其实这一次我觉得台湾的这股市跟美国股市的选举哦，大家关注的程度更高，因为川普把台积电推向了风头浪尖了。那高盛呢就认为说，大选过后其实整个股市会迅速跳高，涨到年底。投资人呢最害怕错过行情的心态呢，1928年以来标普表现最好的都在第四季，所以第四季应该是大家要把握机会的一个季度哦。但川普投顾威力太强大了啦，短线冲击之后，第三季季报模范生能够领军台股吗？包含了11月5号超级星期二，那这个美选嘛，再就是11月14号季
报会全部的公布，在选举之后季报能够带领台北股市在迅速跳高涨到年底吗？大家都很想知道，尤其本周到下个礼拜好多的这个美国的科技股都要公布财报了哦，有很多的这个新的内容呢也在财报之前呢有陆续的曝光，包含了谷歌说要推贾维斯计划，透过荧幕截图 AI 帮忙解读打字，那不要忘记今天苹果也是推出了 iOS 18， Apple Intelligence 正式的在手机上面运用了，大家都还没有玩到它的新功能们，后续效应怎么样来做观察呢？但是近期的确是大股被压制啦，大型股票表现比较不理想，那题材股的双十一概念股哦，在你不知不觉当中哦，好多股票冲就窜出来了，网家这个时候被买还真的买得后天时地利人和，连涨了4天，那瑞银也讲了大陆电商今年销售要撑成长10%，淘宝砸了20亿元要来补贴运费，网家富邦煤同海双十一买气烧，富爸爸统一入股网家4根涨停板，但是呢这个双十一是不是只能短打呢？那延伸下来中国旧经济的题材可以往哪一些方向去找机会？对，没错，我先讲这个啦，高盛的部分大选后迅速跳高涨到年底，我觉得他 头壳真的坏掉了，你知道吗？其实全市场之前我就跟大家讲过，总统大选其实跟股市真的没有太多的关联性，尤其不管是川普或贺锦丽等等，我们这个可以导道琼的部分嘛，你看一下道琼。嗯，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哦，今天的道琼也涨，对不对？那今天的费半是小跌一点点，那你看今天的台股是跌，对不对？我跟大家报，其实美股真的，我问大家一个问题，这跟选举有什么关系？你知道好，你说川普好了，川普有一档川普媒体科技嘛，昨天又大涨，对，昨天又涨了20%以上，你看一下它的股价从11.75涨到这个，你看股价，你感觉他好像已经当选了，你知道吗？他就当选了，你知道，因为已经涨了300多%了，你知道好。那假如以这样的情况之下，从这边开始慢慢涨，之前跌，当然大家你说啊，他有可能不会上，然后之后会上好了。可重点来了，道琼费半只涨这一段吗？不是啊，他在这个地方就已经开始涨了。所以你现在还在相信到底是川普还是贺锦丽上对美股会怎样？我一直跟大家讲不会怎样好。那高盛这个，高盛说真的，在投行里面他算厉害的，你知道吗？那他还会讲，其实我跟你讲啦，这个都是财报啦，你这礼拜公布的这些财报假如真的都比预期不好，是因为财报才涨到年底。假如财报好就会涨到年底啦，假如财报不好你看年底会怎样，这个礼拜就稀里哗啦了啦，你知道吗？还在等选举吗？不要想太多。好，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等到我再，所以投资朋友你要清楚，其实你记不记得大概这些的重量级的财报大概是我先跟大家讲的，从上礼拜就开始跟大家讲这个礼拜你要特别注意这一些等等等。好，那这个我就不先稍微讲一下，这个是盘后10月29日盘后，就大概今天凌晨4-5点的时候就会公布 AMD 啊，还有另外的 Google 的母公司，对，还有微软 Meta 等等。好，这一些我跟你讲，这个你就观察。所以你有没有觉得现在的 NVIDIA 也在整理？为什么要整理？万一他假如讲的不好那怎么办？对不对？也是会怕。你看一下 NVIDIA， 我们看一下 NVIDIA 的股价好了，对，你看一下，他也不太敢动，因为他也在等啊，我也在等你 AMD 啊，对不对？我也在等你这些的未来的 AI 的支出到底是如何，只要不好那你涨上去下来就非常的麻烦。所以他在什么，其实大家都在等。好，那你说好台积电好了，台积电为什么会跌？其实说真的，当然 NVIDIA 还没有涨了。好，那另外一个，其实我跟大家讲过，你记不记得我跟大家讲还没法说的时候，我说法说会的隔天肯定是短线上的高档，因为之前大家都先卡位，卡位完之后你要在最快你要等10月营收好了，你也要11月快接近10号啊，难道你还要等下一季的季报，下一季的法说你要再等3个月啊？就是你最好先卖。对啊，我一定是先减码嘛，我怎么会在这个地方呆吗？你真的呆了吗？大家都学了会好的，然后等报纸写出来然后你去买，刚好是短线，我不是说之后不会过，而是说你干嘛去买那边，你假如要去买1000亿，你倒不如现在来买。对，这个我都跟大家讲过。所以好，我们看下一页的。好，所以跟你讲现在大家都在等那些重量级的法说啦，就是他的上
我跟大家讲，上一季的财报基本上都是六七成以上会优于预期啦。哦，那这一季的展望相对上来讲比较重要。好，那你从这一些好，你既然有些的财报已经公布了，我跟大家报告，哪些的股票可以特别的留意，哪些对不错的，对好。那有没有族群性？好 ，CoWoS 我就不想讲了，因为之前我们就跟大家讲说这种向下沉沦的，那 CPU 也大概是相同。我跟大家报告，未来这一两季，甚至于明年，有一个族群肯定，你不要说百分之百啦，非常高的机会，因为你从这一些的财报以及分析师的猜测，你大概可以看得出来哪几这个产业好。我是不是跟大家讲过德州仪器？对不对？好，德州仪器的部分来讲，我跟大家报告啊，它就是芯片厂。另外一个昨天公布的。哦，昨天公布的部分，等一下我再跟大家讲。好，我们先讲德州仪器，我先跟大家讲。好，你看一下，它这是分析师预估的，好的一个 EPS 的部分。你看，今年到12月31号是它今年度的会计年度 ，EPS 是怎样？负。对。明年会怎样？成长。成长。后年会成长。你有没有发现15%、28%？这代表什么？明年比今年好，后年比明年又更好，它的成长性更大。好，重点来了，因为它的本益比相对上来讲比较高，你看一下。34、34这样，可是你要发现哦，这个是今年不好的哦。那它的位阶相对讲，可是它开完财报之后也是开低走高。好，我们看下一页。好，这个你有可能感觉不出来。安森美昨天晚上公布财报，你有没有发现一开盘的时候，其实说真的，财报真的收手不怎么。一开盘的时候大概跌5%，你有没有发现迅速翻红，叭叭叭叭叭，好。然后重点来了，昨天费半还小跌，它之后涨了1%多的一个水准。好，那你看一下。这些是他的预期。好，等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好，我跟大家报告，你看一下安森美的部分。所以我跟大家报告的都是提早的东西，你之后自己去看好了。你看一下哦，他是不是今年也是衰退？对 ，EPS 明年是成长11%，后年是不是更大？来，我跟你讲一个问题：假如股价的位阶在相对低，然后今年衰退，明年现在已经年底了，现在不是一月哦，现在是快到11月了，10月底了。是不是要走明年的行情？他跟你讲，明年成长11%，后年会成长25%，它的趋势是怎样？向上的，位阶在相对低，趋势是向上。这个产业角是这样，你觉得它不会涨吗？你放个3个月，你放个半年，放个1年，搞不好大赚。你了解我的意思吗？那这一些它是什么？其实它也是晶片的功率半导体的部分。好，等等，你看一下。它的平均的目标价，好，这个是分析师，有好几十个分析师啊，哈，它的平均目标，那它现在的股价在多少？70块左右。对，所以你看哈，好，易发半导体也是一样的。对，等一下我再跟大家讲，好，你看一下，你有没有发现今年也是衰退这么多，明年成长38%，后年成长30%，哎，这种本益比耶更低。你了解我的意思吗？这个本益比也等，刚刚等一下。德仪是真的比较高，那你说这种不会之后不会涨，我真的不太相信。可是你不要跟我讲一天两天啊，一天两天那个不一定准啊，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好，那所以你刚刚看到的是什么？它就是细可功率元件的部分，你了解我的意思吗？你比如说我们看上一页的部分啊，易发它是在细可啊，等下一页好了，然后你看一下。易发的占比是最高的，对不对？它的占比，刚刚你看到易发半导体今年不好哦，衰退哦，明年成长，后年又比明年成长更高。好，另外的英飞凌的部分，这个恩智啊，对，安森美的部分是第二大的哦。你有没有发现？所以你看到这一块的时候，你会发现什么？细可功率元件等等这一块，或者是广泛的电源管理 IC 这一块，我跟大家报告。明年预估会比今年好，就是跟 power 相关的。对，就是都有细可啦、功率元件这一些，其实都有好。所以，假如说所以你是不是要用中长线的角度来看？当你现在你看不清楚的时候，当你现在你 CPU， 当你现在搞不好会不会这一块就变成之后的 CPU？ 就变成之前我跟大家讲，比如50出头块的升阳半的部分。其实我跟大家讲，你比如说好通家的部分，对不对？我觉得这个说真的啦。相对上来讲，明年这也是所谓 Power IC 的部分，这个相对上来讲，应该明年爆发力会很大啦。那你说创意好不好？我觉得 OK， 可是就是你等它的财报公布出来，因为它第三季肯定不是太好了。好，那我觉得之后就会有这样。那所以通家的部分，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这个是 IC 设计的部分啊。我想大概是这样的情形。那当然，
你比如说像那个什么台亚那一些也是一样，它也是细可刚刚对刚刚有看到第三代半导体，对，我觉得元件，对，这个都是非常的一个有机会的部分。嗯，好，这个就是低档的概念股。那你怎么在低档当中找到有机会的题材布局呢？那教育老师是拿出证据的哦，因为毕竟好多的功率半导体的大厂，包含了安森美、德仪等等啊，其实这个财报公布之后哦，分析师都给出了比较高的评价，那对明年或跟后年的展望也都不差。连接到台北股市当中的相关概念股哦，老师整理好这个资料，包含了营收跟 EPS 的比较。如果大家有疑问的话呢，您都可以参考我们画面上面的联系方式跟赵毅老师来联络。那老师呢有空呢会跟大家做互动，那资料也都放在里面，同学们有问题都可以来索取哦。那我们看一下，这一样是哦低位接的长线布局的一个标的，那就是大陆股市咯。因为就在这个昨天啦，大陆又有新一波的 QE 的政策了，那他们是呢有这个新的买断市逆回购之外，其实在11月初的时候有人大的常委会要来召开，那大家也都很期待啊，常委会会给出更多政策的牛肉，尤其跟刺激方经济方案相关的。好，赵老师我们聊一聊哦，这个买断式的逆回购这个新工具哦，有办法注意股市甚至房市的这个行情吗？其实我跟大家报告，我觉得会啦。其实你看一下哦，其实我跟大家报告，你看到未来的大陆的基本面肯定越来越好啦。其实你看一下，因为他们的货币政策、财政政策等等，反正11月4号到8号他们人大要召开，对不对？哦，那我想他就会拍板定出一些的所谓财政政策或者是货币政策的部分。大家可能想要看一些数字，有政策，但是数字部分多少钱，对，可能讲更清楚。对，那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哦，因为像好，你看一下，其实大陆九月份的一个房市的部分也开始慢慢的出现了增温的一个现象，大家最怕的房地产，它也慢慢的感觉起来有一点起死回生了。大陆的 A 股上市的部分来讲的话，你可以看到截至10月27号公布的有1824家，反正呢营收比去年同期好的占比58%，比去年获利好的有50%以上的水准。所以你说大陆的基本面真的很烂吗？也还好啊，就是 QYOY 的角度来。那我们看下一页的部分，好，那你看一下哦，其实在这当中来讲，什么东西在9月份卖的最好，就成长性比较家电类的，因为房子交易量大，成交比重多。对，然后这个通讯类的啦，然后粮食类的，你看一下，来，你看，这是不是多啊？一两滴，这个食品类啦，这个是家电类，旧换新啦，灿星网，对不对？其实你看一下南桥的部分，我觉得是不错啦，哈，灿星网。你看一下，其实最近双十一哦，你看一下，老师这是短冲还是说可以报一个小波段？一个小波段没什么问题啦，哈。你看这个4930的参与大概整理，你看一下6763好了，6763绿界科技也是第三方资，目前是被关处置的，对，没错，你看一下6763，对，6763，对不对？股价真的也很强，这是第三方支付，然后就8044的网家，对不对？哦，这个也很强。哦，所以我觉得4927，因为4930啦，4930的创新网，因为它有大陆蔡敏灿坤在深圳挂 B 股啦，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些股票来讲的话，水涨船高。哦，的确哦，位阶相对低嘛。